那个。不错。今天可以。一个屁股，可爱的胡萝卜。喜欢吗？Sguardo. Facciamo sì. Poi.它整颗都吃哎。是啊。哈哈，皮格林啊，新年快乐啦！是你的一年。嗯。甜的。不错哎。每条大街小巷，每个人的嘴里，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恭喜你呀！恭喜恭喜恭喜你！变怪了。冬天已到尽头，真是好的消息。温暖的春风就要吹醒大地。恭喜恭喜恭喜你呀！恭喜恭喜恭喜你！